乐影响了多少个我。当然也有知名迷弟头号粉丝张信哲借助和李玟女神一起上台表演唱歌的机会，唱了一首歌对李玟进行表白。现场的观众听到后无不哗然起哄，甜蜜度爆表。对你有一点动心，却如此害怕看你的眼睛，有那么一点点动心，一点点迟疑，不敢相信我的情不自禁。也有粉丝迷弟上节目，亲自告诉李玟，说是他鼓励了自己的音乐创作之路，并且自己辛苦打工赚钱买了第一张专辑，就是他的专辑。我的等爱降落。是的，我听到了您的第一首歌，听完了这首歌，我就冲到了 CD 店去买了第一张 CD，132块钱人民币。谢谢你，谢谢。李玟能得到这么多粉丝的宠爱，不管是普通人还是明星，所有人都对她宠爱有加，也理所当然也收获了一大批明星粉丝。其中有一档节目和邓紫棋一起上综艺录节目的时候，邓紫棋就调侃过李玟，她很喜欢唱歌，属于那种又想玩又很大瘾的那种。是汗毛都竖起来吗？没有手痒啊。对呀 ，Coco 姐又是那种，哎呀，唱得好好啊，好痒啊，想要上去跟她唱。她和邓紫棋两个人性格似乎很合得来，一个敢说，一个敢笑，在台上表演情景喜剧，逗得全场观众笑翻。我真的是 baby 的时候呢，我妈妈很喜欢哼着这一首歌啊。就是在妈妈的怀里，来宝贝儿，来宝，在我的怀儿来，来乖乖乖睡觉睡觉，乖乖乖。当然，邓紫棋也是属于后辈对前辈非常的敬仰和佩服的那种人。李玟的声音样非常打动自己，大方赞扬表示她的声音和歌声都非常有力量。而且我在盲配的时候啊，就已经99.8%确定是他了。但是他的嘴巴一出声的时候，我还是会觉得哇，太好听了，就真的有这种感觉。哦 ，OK。李玟对后辈和学员的点评和提携都是非常亲力亲为的，她对所有喜欢音乐并且很喜欢唱歌的人都是很大力的支持和帮助。她看好每一个身边有潜力的人，对学员的点评都是走心又给力。我会想跟他说，尽情去享受这个舞台，什么都不用怕。可我姐好像挺看好我的，所以我想要让她看到我的力量，看到我的能量。对，李玟在点评邓紫棋声音的时候，也是给了这个后辈非常大的肯定，看好她，觉得非常有潜力。我一听到她的声音呢，我就爱了，真的。我蛮确定她是谁哦，真的，因为她的声音呢是很有辨识度、很有实力、又漂亮又可爱的一个女生。她一直在给予中国乐坛还有中国音乐的支持和发展，真心想过在14亿人当中一定能找到震撼全世界的声音，所以才经常在音乐综艺节目努力帮人圆梦。毕竟她说过自己还是当初的那个逐梦女生，帮助别人逐梦，像看着曾经的自己圆梦。14亿人。我相信我肯定会找到一个震撼全世界的声音。你是不是中国梦之声？是。所以当有打动他的声音出现，或者是歌手出现的时候，就算在大牌的国际歌手，也会直接化身变成为小迷妹。面对张碧晨的空灵的声线和天籁之音的时候，他直言感叹迷得要晕倒了，语气非常搞笑接地气，完全看不出有天后的架子。你唱的歌的时候，我整个人很陶醉。碧晨啊，我的天哪，你一唱我整个昏倒了，真是太美了，这太优美了。然后如果我跟你呢一起搭档，今天穿的其实还挺像的，衣服放在一起可以变蛋糕。而且李玟性格爱玩爱热闹，对新鲜事物很接受得来。为了让自己的音乐被更多人所喜欢，她还会主动拥抱学习年轻人喜欢的事物和新潮的音乐嘻哈，在节目中主动向年轻的歌手学习表演嘻哈风格的肢体语言，笨拙的样子让在场的人忍俊不禁。在 rap 的时候呢，你要给我们什么动作我们要做的？织毛衣。真的吗？我们在台上织毛衣，365天都在编织。对。还现场临时发挥表演了半桶水的嘻哈说唱，逗得一旁陈小春直跺脚。
我没有想象过你会紧张哎，因为你每次站在台上就 Yo man, what's up man? Yeah， 很有个性，有态度 ，Yo man， 就是一点都不觉得紧张。因为他喜爱中国，热爱中华文化，所以他直接在节目上用嘻哈音乐表演了中国风浓郁的嘻哈说唱，选词旋律让人记忆犹新，听得在场的音乐人无不赞叹，那种浓烈的中国人自豪感洋溢整个现场。黄色皮肤 rise up， 古老 DNA 的水游走 ，You know， 我现在历史悠久。我来过，我带着音乐走走，在 NBA， 在奥斯卡，在 Radio， 这世界 Made in China 的 logo。而由此可见，李玟对音乐的热爱是一路走来的。出道28年，他真的非常喜欢音乐，但是他也说过，当一个音乐歌手最大的悲哀就是自己的亲人听不到自己唱歌。尽管台上的李玟光鲜亮丽，但是私底下承受的痛苦却鲜为人知。那每一个歌词，我就想起我的妈妈。妈妈现在年纪也大了，然后妈妈也听不见。我自己做歌手，我最难过的事情就是妈妈听不见我唱歌。所以刚刚你这首歌很美，我希望就是所有天下所有的父母，所有的妈妈感受到这一份爱。李玟热爱音乐，爱家人，对朋友身边人关照无微不至，这么一个善良温柔的人间天使突然离世，真的让很多人接受不了。从心里面的唱歌，送给所有爱音乐的朋友。况且看到他生前被好声音各种不公平的对待，真的很让人愤愤不平。这个世界并不是完全黑白分明，可能是李玟性格太好了，这样的性格是非常容易被伤害的，因为他是好人，过于纯粹，内心忍不了这种人间的恶。尽管李玟已经离开了我们，但他的音乐和他的精神将永远留在我们心中。希望他在天堂能够得到真正的安宁和快乐，永远没人欺负。